接下来的焦点话题，我们带您关注柯P的坚持，现在要求三党必须要表态了。这是台北市府坚持松基要迁建，让中央的松山机场 BOT 案确定喊卡。台北市长柯文哲在今天表明，他会找三党的总统参选人，大家一块来讨论讲清楚。另外，位于大直的七海寓所 BOT 案，有没有可能会变成旅馆呢？也引发争议。松山机场存废争议不断 ，BOT 案确定喊卡，因为北市坚持松基要迁建，和中央没共识。11月17号哦，我们会办一个松山机场的研讨会，也是一样，希望这个三党的总统候选人哦，对这个问题来说明一下，因为这个松山机场的存废，你知道吗？这不仅是台北市，我还发现那个航高限制图都画到新北市去了。和中央不同调，干脆再办座谈会，还要邀三党总统参选人一次讲清楚。不过不止松基 BOT 案搞不定，七海寓所 BOT 案也爆出争议。经费高达5亿的七海寓所 BOT 案，当初原本要建文化园区，总统马英九还出席动工典礼，但现在却传出要拿来改旅馆。市长也不可能每件事情都晓得嘛。七海官邸其实我都还没进去看过呢，找个机会我去看一看哦。那再请文化局他们报告一下，我们再正式来做回应。强调自己非万能，待了解后再回应。但攸关民众饮用水安全的迁管问题，可不能一拖再拖。是否可以减免迁管户水费？柯文哲承诺周三会开会一次解决。另外，继民政局长上班时间出席小英活动后，观察局长简于燕也被抓到传简讯，拜托大家要支持潘建制。连柯文哲自己还亲自参观竞选总部，让当初喊话要北市成为非军事区，现在看来根本自打嘴巴。柯文哲表明，27号就会把规范全公布，速战速决，划清界限。欢迎新闻林志鹏、吕嘉恒台北采访报道。